上。哎，Yuki，你知道吗？我们来到新港啊，一定要看一种花，叫做妈祖花。我知道，而且听说这边有一位杨老板是专门在种这种花的哦。那我们赶快去看看吧。好，走。嗨，哎，你好，哎，请问这位是杨老板吗？哎呀，哎，哦，杨老板你好，我们今天是特地来找一种花，叫做妈祖花。妈祖花，妈祖花就是洋桔梗花。哦，原来就是洋桔梗。哎，那可以请老板，你就是带我们去看看吗？好啊，我真多谢嘞。好，好，今我带恁来看桔梗花吼，伊的生长的无同款的时间吼，为细长吼，慢慢个个到大长的时间，恁拢会用看到阮这阮遮着。好，好啊，遐，遐。这就是迄个幼年期啊，拄啊种落去吼，二十外外工尔，还阁做细长的咧，哦。哦，这就是种落去差不多五外月的啊。哎，这花哦，这个桔梗花，总共要种差不多三个多月，哦。三个。哎，对对对，啊，它种下去的时候，像到现在一个多月，它花苞就会出来了。哦，它花苞出来的时候，这个太矮了，没有那个商品价值，所以我弄给它晾掉。哦。这个啊，这个都要通都要摘掉，所以种这个花也是很辛苦，而且也很费工的。要看到一朵花都是不没有那么简单才可以看到的花，好，像这个草啊，杂草也是要拔除。杂草拔掉。哎，不是说啊，你们像游客来的时候看到哇，一大片都很漂亮啊，其实那个背后都是我们辛苦很久才有那个成绩的。嗯嗯。好，像这个你看，哇，这么小就花苞就出来了。这个桔梗花它已经快要开了，另外嘛，这个花苞，这个在几天它就会开了啊。这个是苹果绿的，绿色的桔梗花的颜色哈，跟彩虹一样，有很多种的颜色。你看这边就有一朵已经开了的桔梗花，另外有水吧，好漂亮。冬至啦，开啊开的时候，你看个花海的时候，会更愈水哦。所以说全花就不是就花海一样。对对对对对。杨老板，哎，可以帮我们解释一下为什么洋桔梗又叫做妈祖花？洋桔梗为什么叫做妈祖花呢？这新港哦，新港种这个桔梗花哦，超十几年了。他最先种的人哦，一个叫做林光烈的先生哦，他种了以后种在洋桔梗，然后洋桔梗在新港慢慢种到现在是全省种最多的地方。然后种最多的地方，因为新港有一个妈祖庙哈，妈祖庙桔梗花最漂亮的时候，它说在农历的三月的时候，然后这些农民呢，把这个妈祖花拿去奉献给这个花，给这个妈祖，然后大家认为说，哦，这个花很漂亮，又在妈祖的生日，所以我们就叫它叫做妈祖花，哦，让这个全省的信徒来新港参拜妈祖，又可以来新港照这个很漂亮的花。洋桔梗一般哈，在我们新港差不多都在国历的九月以后种，那它的花季呢，是从这个国历哈，超十二月哈，到隔年的四月是最漂亮的，尤其是在妈祖生日的前后那边是最好的。Yuki 送你，谢谢。原来妈祖花就是洋桔梗哦。要挑对时间来看我们的妈祖花哦。